下去，风雨。能不能扎实一点？你知道你要去找人吗？你不是站的位置，你要挡人，今天我要挡你，我不是站在这里而已，我会去上面卡住他，懂吗？你只是站着，我一下就走掉了。你只站着，哦，我绕就掉了，懂吗？找人，卡住去脚，懂吗？所以我现在战术永远打不起来。你可以哦，哎，我可以啊，是有练球，差别就是跟2、3号现在有练球场。是我就是讲看，但不是2、3个就好，你去挡你对边那一个，跟你的2号、3号搭档，看好，不要挡扎实一点，跟我讲，我跟他讲一下，一找打，不是只站起来，找他屁股这边，屁股这边挡住卡住，懂吗？所以你可以站在中间。对，这样慢一拍。来，1、2、3，
好，加油啊！护卡中江队，动啊，下去，还没穿，第二个，进攻10、9、8，你要动嘛，在那边啊，移动啊，发表1分钟。看啊，这样去，可以啊。发表24秒。还早，低调。